他们呢？快点，快点！小亮、火亮，你们都到上面去干嘛？上面有啥东西啊？今天看样子又是个好天气啊！哎，你这个虎妞，今天我要表扬一下铁头了，你不值得表扬了，虎妞。你看都不敢进去，这些田园犬还是挺聪明啊，不需要打，只需要骂一下就知道了。好了好了，我要出去了。哇，这个虎妞这一身花纹越长越漂亮了。啊，脚好些没？我看了，你到哪块啊？就是这位老人啊，早上起来还不知道被啥咬。你当时是从动物出来是那么的啊？这个动物进去，哦，进去打我就在叫人家进去就打进我去。哦，那你什么都没看。哦，你到上厕所的卷里冲咬的是吧？嗯。哦，就是堂屋，就是客厅啊。到外面上厕所，回来的时候，一进房一进堂屋门啊，就被咬了一口。那应该就是猫，那可能就是猫哦。不能是猫了。嗯。皮皮，你这个皮皮，过来过来，你还不敢下来了啊，皮皮。哦，来来，皮皮。哇，这个皮皮呀、你铁蛋擦你擦远了，这种粘人精。哦，2天没来看你了啊，好好，以后有时间就来看你啊，皮皮。哇，你都有凳子坐嘞。嘿嘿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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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几天天天跟着老人进山啊，人都嘞，又去欢迎主人去了。来过来，皮皮。人的，哇，这个粘人精，嘿嘿。让他坐着不要紧嘛。他自己往上面爬，老人不让他爬。他自己要坐到板凳上面去，还是只爱干净的狗啊，皮皮。起得多，它起什么春？哦，他说吃的特能吃啊！你看这个皮，你看，全部都是皱在一起去了。你还认不认识我啊？啊，我给你火腿嘞。哇，成这个样子，伤口已经好了啊。这是阿布昨天到早的一些动静，叫我在这里吃早饭。我吃早饭的。你饭都煮真的？饭煮真的。看一下，好香哦。够热的哈。够热的哦，糊了。没糊啊，挺香的。哎，就你，还有一只小家伙嘞。哦，他在呼唤他。哇，果不然一呼唤就出来了，真的把他当孩子了啊！现在他开始一天天长大调皮了，所以到处乱跑。我阿布说老猫就一天到晚呼唤他，生怕他跑丢了还是有危险啊。你都还没感谢我啊！你看姥姥，我给你找一只伴过来，是不是？要不然你多孤单，是不是？12年的老猫，这位是按辈分叫哥的房子啊，他退休了，然后荒废了几十年了，重新把它翻新了一下。退休了之后啊，一个人住到这里来还是蛮爽的。这里到时候就是他的卧室了，这里就是客厅，这边的话他就不弄了，空在这里，反正是一个人住嘛。这里他说到时候就做一个会客厅。他说到时候还要种一亩田，挖一点地。嗨，你瞅啥？你瞅我这么久了？太阳都要出来了，看样子今天又是万里无云啊。
这地里种的全部都是黄柏，是一种药材，也是一种很好的蜜源植物。这就是我们村子旁边，村里也都是一些古树啊。这黄柏林下面套种的是菖蒲，也是一种药材啊。黄柏生长速度非常的快，长大了之后就是砍树剥树皮了。油菜老了不？老的嘛，哦，呵呵，老了啊。还有不少嫩的啊。我们这边的人都喜欢吃这种嫩油菜，这种清炒的话挺好吃的。如果家里还有腊肉，用这种来下腊肉也是非常的美味。好几天没给鱼喂食了啊！等一下从山里面回来给鱼去喂餐食物。我昨天到喂的。昨天喂的？我还放了几个鱼笼。放在我的蛋里的？嗯。哦，大伯昨天去喂鱼了，还放了几个鱼笼。那放了几个鱼笼就先收嘛。这样收去嘛。要不然闷死啊！你去的。哦。看6个鱼笼能收获多少？还是让大伯来收，我来拍吧。哇，这个水啊，下面全是泥巴，你鱼放多了，所以才会这样子。第一个，耶，听到鱼跳喽！鲫鱼子啊，还有泥鳅，那就给黑妞了啊，放到鱼池里面，把黑妞看能不能留得住啊。几根泥鳅啊，3根泥鳅，1个鲫鱼。第二个，又看到泥鳅喽，怎么就没上鱼嘞？没有鱼啊？也有。1个麦穗鱼，2根泥鳅，大鱼怎么不进去啊？第3个，这个看样子空军喽。又是泥鳅，就1根泥鳅。第4个，又是泥鳅，那啥情况呀？还有2个麦穗鱼。这种麦穗鱼真的很奇怪啊，又没放这种鱼，但是它就是有。抓了一些泥鳅了啊，1个鲫鱼。你们知道大鱼为什么不进去吗？还是大鱼聪明一点，还是啥原因啊？就剩1个了，那边还有1个，这是第5个，啥都没有。都通眼了啊！最后1个，右面又是1根泥鳅。那今天全是泥鳅了，1条鲫鱼，几个麦穗鱼。这种甜香草到了冬季的还不落叶的，长的速度也挺快啊。而且还抗虫害。随便割一兜的话，就是一大把，不用捆。没想到他们这么喜欢吃甜香草，这种就是吃剩下的饼啊，木质化程度太重了，所以的话根本吃不下。这就是鱼咬的。刚才又给他们喂了少量的食物，虽然说就抓了一些泥鳅和几条小鱼啊，总比没有的好。那就先放到鱼池里面去，希望这些泥鳅和小鱼能够留住黑妞几天吧。这黄竹早确定没戏了。黑麦草生长的还可以啊，但是那边后面种的都没有发起来，零星的发了一些。这是最早种植的黑麦草，可能只能发这么大了啊。可惜冬季了啊，鱼的食欲很差了。
还是铁头乖。好了好了，走走走。这些家伙，走吧走吧。走走。铁头现在怎么变得这么乖啊？啊，不和他们玩吗？铁头，走走走走走吧。你个虎妞，走，都变得爱爬了。铁头你都爱爬了，都是跟你学的，大黄。除了小妞不爬之外，这3只家伙，走吧走吧。大黄好像瘦了。大黄是不是啊？不能说大黄2个字。好，摸摸你狗头啊，还知道回来接一下我。咪咪，快点快点快点，你到那里去干嘛？你看你了，他应该到处在找我啊。快点快点上来。哦，你还走捷径啊？来上来上来，别摔着喽。哇，厉害，咪咪！哦，厉害，厉害，厉害！啊，好好，进山就不带着你了啊。几只狗子，特别是铁头和虎妞老师要欺负你，是不是啊？黑妞还在不在家？你别一天到晚叫嘛。黑妞，去吧。黑妞去哪里了？你哪里都能躺平啊，咪咪。黑妞嘞？刚才叫黑妞没有反应啊，应该又进山去了。就是放了6、7个泥鳅，鱼放少了，那下次多弄点小鱼放进去。希望黑妞回来发现了之后能够念家吧。那就先把早饭吃了吧，吃了然后再进山去。黑妞看样子又出去啦，又走了。那看样子家里是没有什么值得他留念的啊。有些小鱼小虾，我估计他还喜欢待在家里一点。下次要不然重新给你买一只搬回来怎么样？那只太野了，配不上你，咪咪啊，是不是啊？来，起来弄一个。哦，好好了，下次真的给你买一只，这么乖啊。那是服从酸嘛？刚才胡总说讲。那是好久没去了哦。嗯。都是用棕叶来扯水分，然后再用桐叶打底盖住啊，要不然这个棕叶的话是盖不住服从酸的。哇，好酸香了。半年了，大半年了啊。今天的食材有瘦肉、姜蒜、青红椒，1盘胡葱酸，还有1盆油菜。太阳出来了啊，所以蜜蜂就开始出勤了。先炒一个胡葱酸。胡葱是非常的耗油啊。起锅，1个菜，然后再用刷锅水来打一个汤。起锅，这就是有的朋友说的刷锅水啊。但是服从酸我们这边都是这样做的。油菜已经经过改刀了啊。OK 啦，1锅瘦肉煮油菜，这边还有1碗胡葱酸汤和1盘胡葱酸。咪咪，我要吃饭了，你要不要上来吃点？要不要？我要你就快点。这么可怜啊！
黑妞太不像话了，咪咪。哦，太不像话了啊！现在你也不跟狗子们去玩了。好好，乖乖去睡觉吧，我就是叫一下你，去吧去吧，去睡觉。啊，没事没事啊，我吃我的饭，你睡你的觉，去吧。吃好久没吃了，是那么的，还是研究了，吃就香了啊。胡子酸它时间久越好吃。越久越香啊。嗯。胡子酸和酸肉一样的啊，越久越酸越香。这种油菜的话，其实吃了好几顿了。清炒、煮肉，特别是煮腊肉，口感非常好。每次我一进山，我回来的时候，咪咪就在这房屋附近咩咩叫，应该是在找我啊。黑妞的话，确定又走了，这次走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回来。其实咪咪现在挺可怜的，它也不敢去跟几只狗子玩，原因就是现在那个铁头和虎妞老是把它踩到地上，按到地上摩擦。大黄和小六都没有这样去弄咪咪啊，主要是它大了嘛，都是稳如老狗了。所以咪咪的话，一天到晚就在这房屋附近，只要我回来了，就在这家里面。本来我朋友的话，说有一只蓝猫送给我，当时因为有黑妞在嘛，那只蓝猫的话也是只母猫，然后的话我当时没要的原因就是感觉到黑妞的繁殖速度有点惊人啊，所以我就没要。但是黑妞我估计现在在山里面应该找到了安身的地方了。要不然的话，它不可能白天晚上都不回来，一年的话都是1个星期啊，在野外待这么久。那我估计到时候它拉我小猫的话，有可能不生到家里来啊，会生到野外去。我们这边那些大大小小的岩洞非常的多。不过冬季的话，在岩洞里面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安全一点。那到时候看吧，看我朋友他那只蓝猫也没送掉，没送人的话，我就把它领养过来吧。他家16只猫了，他养不了那么多了。那今天进山可以早点回来啊，因为现在才10点钟嘛。好，那就分享到这里，明天见。